11月14日，有网友爆料李小璐和皮几万仍未分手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前几天，李小璐在社交平台晒出一只猫，巧合的是，皮几万也在短视频中晒过同色系的猫。有网友发现，这只猫与李小璐的猫一模一样，应该就是同一只。上个月，皮几万还称要给这只猫写一首歌曲，打算放在新专辑里面。由此可见，这只猫对于李小璐和皮几万来说意义重大。对于两人还未分手的消息，不少网友都表示震惊。毕竟李小璐和皮几万感情纠葛已经持续了5年，双方曾多次对外称是单身，如今又晒情侣猫，这是隔空秀恩爱了吗？事实上，李小璐和皮几万情侣装一直都没有断过，甚至还有消息称皮几万曾去接甜心下课，但并未得到证实。去年李小璐与闺蜜一起滑雪，皮几万疑似出现在了镜头当中，虽然两人没有同框，但双方却穿了同品牌的滑雪服。如果说1次2次是巧合，那么多次就有些刻意了。由此来看，李小璐的生活过得十分惬意，毕竟现在是单身。最后也祝她能早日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